Hello， 大家好，我是周深。您现在收听的是深深的音乐作坊。接下来的时间，请跟我一起听听好听的歌。我向你们推荐几首我觉得非常有意义的歌吧。Let's go。我们上一期我已经给大家推荐了一些我觉得是关于我们上一期主题力量的三首歌。那今天我们的主题是亲情。亲情在我们每个人的人生道路上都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这不用我来任何多说，大家都知道是最重要的。因为从我们能够长到那么大，完全都是感谢我们的父母对我们那么好，把我们养育成人，教我们如何做事，如何做人。其实这些都比在学校里面学的东西都更重要，因为我们的父母就是我们的大环境。所以我们第二期的主题是亲情。那我要介绍第一首歌呢，是一首大家可能觉得比较不搭边的歌，是一首比较摇滚的歌，叫做管他什么音乐，范晓萱的管他什么音乐。为什么要推选这首歌，是因为我觉得它里面的歌词很像是青春期的每一个我们。青春期的我们就是很叛逆，父母怎么说我们都不会听的，但是那我们觉得父母的每一句关心，可能每一句叮嘱都是很刺耳的声音吧，甚至可能觉得会是噪音。所以我觉得就像青春期的我们，就像这首歌一样的，我不管外面怎么样，我要唱的就是我的音乐，管他什么音乐，我放音乐就是为了去符合我现在的心境，符合我现在的心情。亲情对我们来说很重要，但是我们也有在不同的年纪用不同的表情去面对这份感情。所以我们现在先来听一下这首比较叛逆，比较符合青春期的我们的歌曲，范晓萱的管他什么音乐。我觉得可以像青春期一样燥起来。听完一首非常动感、青春期非常自主的管他什么音乐之后呢，我觉得想给大家推荐一首比较感人的，当时非常非常有名的一首粤语歌，叫《喜帖街》，我相信很多人都听过。其实我第一次听这首歌的时候，因为我是贵州人嘛，我完全是听不懂粤语的，所以我当时第一反应就是哎，这个旋律挺好听的。后面我就去看了歌词，看了歌词再去了解这首歌的背景之后呢，我再去听这首歌的时候，其实我没有想到自己居然低下了眼泪。
当时都觉得天哪，我怎么会这么的感性。因为他这首歌说的是在他们香港以前有一条街是专门全部都是印喜帖的，但是随着香港的发展，就那条街就是要拆掉了，有很多人可能都根本舍不得。里面有些歌词就是在教我们说，你要放开心去接受所有的事实，因为如果你再去钻牛角尖，一直去抓着不放的话，其实带来的伤害只是在自己身上。也就觉得特别像我们的亲情，等我们长大之后，我们就像是一直住在这条喜帖街的居民们，但有一天他可能要开始翻新了，他可能要开始建新的高楼了，我们就必须要先出去一阵子。你可能是出去读书，你可能是出去工作，你或者是可能是移民，就可能再也不回来。我觉得都特别像是我们这些状况，你要接受这些东西。就像当初那些离开喜帖街的人们，他们可能永远忘不了当时在那里订喜帖的时候那么幸福地写下对方的名字，没有想到就是经过时代的变迁，那条街可能再也不会有了。无论喜帖街会翻新成什么样子，我们停留在那条街上的记忆是一辈子的。所以我们现在就来听一下这首非常感人的由谢安琪演唱的喜帖街。忘掉种过的花，从新的出发，放弃理想吧，别再看尘封的喜帖，你正在要搬家，捉得起人应该接受，都有日倒下。其实没有一种安稳快乐，永远也不差，就似这一区曾经称得上美满甲天下，但霎眼全街的单位快要住满乌鸦，好景不会每日常在，天梯不可只往上爬，爱的人没有一生一世吗？大概不需要害怕，喜帖金箔印着那位他，裱起婚纱照那道墙及一切美丽旧年华，明日同步插下。忘掉有过的家，小餐台沙发雪柜及两份红茶，温馨的光景不过借出妒忌那回吗？纵需会是神怒，好，刚才听完一首粤语的歌啦，我们现在来听一首我自己的歌。这首歌叫《大鱼》，这首歌呢是《大鱼海棠》动画电影的印象曲。为什么我会把这首歌放在我们这一期亲情的主题里面呢？因为当时我拿到歌词的第一反应，我想的其实是我的父母。因为虽然这首歌写的是动画电影主角里面男主角和女主角之间的那种矛盾的心情吧，就是他们都互相相爱，但是因为一些不可抗的因素他们必须离开。但是我看到里面一句歌词叫，怕你飞远去，怕你离我而去，更怕你永远停留在这里。我当时第一反应想的就是自己的父母，或者是全天下所有的父母，他们从小把我们养到大，他们都会盼望我们慢慢慢慢长大，但是因为他们是陪伴我们最长久的人，他们当然是很害怕我们离他们远去。作为父母我觉得是最伟大的，因为他们把自己的作为父母的那段时间全部都贡献给了我们。所以我觉得这首歌的那句歌词让我感触非常深，就像父母对我们这份特别矛盾的感情，我觉得这句歌词写得非常非常的到位。
所以我向大家推荐这首也把我感动到的，让我看到歌词就想到自己父母的，我演唱的《大鱼》，希望你们喜欢，我们下期再见咯。海浪无声将夜幕深深淹没，漫过天空尽头的角落，大鱼在梦境的缝隙里流过，凝望你沉睡的轮廓，看海天一色，听风起雨落，执子手吹散苍茫茫烟波，大鱼的翅膀已经太辽阔，我松开时间的绳索，怕你飞已经太